哎，不用找了。到位吗？你一看就是有里有面的场面人。翠翠，我们没有别的意思，我们只想知道陈凡在哪里，我们不会伤害大家的。这钱我也不能要。知道我就在哪儿吗？漕运商会我都不知道，我还开什么窑子呀？开什么窑子呀？张谢两家素来交好，若真有什么事儿，我也不会袖手旁观的。糊了。哎呦，赵副官，你这手气当真好啊！给副官，这前无大路，后有追兵的，我们该怎么办？蚂蚁，我去应付他们。那我现在就出去找人帮忙，然后再回来救你。我先走了。师傅，师傅跟神婆这么爱喝酒，你从小见得多了，一定照顾酒鬼比我有经验，所以术业有专攻，爱莫能助。And if your ass get cracked, bitch, shut your trap. Come back, get back. That's the part of success. If you believe in the ass, you'll be relieving the stress. You know I'm mobbing with the D-O-double-G. Straight off the fucking streets of CBT.King of the beach, you ride to him in your fleet. The field rolling on the beach. How you feel? Praying Snoop chronic down in the lag. With Doc in the back, sipping on yak. Clipping the strap, dipping through. 庖丁叔死的时候肌肉僵硬，但是毫不松弛，说明死的时候应该是在中毒的状态，无法发声，而且行动受限制。他的面部表情比较痛苦。他们是中毒死的，你有没有闻到一股杏仁味儿？在这杏仁的结膜、口腔黏膜还有指甲里面都有明显的鲜红色出血点，这是氰化物中毒的明显表现。氰化物中毒患者呼出的口气还有呕吐物中都有明显的苦涩杏仁味儿。有我在哪不安全？我知道，我跟他们闻到那不是欺负人吗？行，您说太对了。给我滚！滚！滚！